正规的大型赌场远远比股市更公平。不服的看完这篇之后，我们评论区见。对大多数人来说，赌博与炒股其实是一样的，甚至去合格的赌场赌博，胜率还高过股市炒股。什么 K 线图、MACD、KDJ、BOLL、DMI 等等一堆曲线，跟在赌场里一副牌出过多少支牌，哪里不一样？赌场里所有的资讯都是公开透明对等的，你与对手拿到剩下牌的组合概率是一样的，而股市则是相反，越高圈层的玩家所掌握的资讯越是超前，甚至可以决定什么资讯让你知道，什么不让你知道，而顶端玩家则能操控所有的资讯及变化。换而言之，拿公开资讯来说，你在赌场里拿到的牌都是凭运气一张一张发出来的，反观股市里，你的牌则是人家挑好给你的。最大的笑话是，赌博是一翻两瞪眼会倾家荡产，股市不会，因为有色涨跌幅。那我请问你，拿100元去赌博，每次下注额不能超过手上剩余本金的 10%， 跟股市最高 10% 的涨跌幅差别在哪？手上有100元，一次下注最高10元，输了剩90，那么下次就只能下注9元，以此类推，跟股市有差别吗？硬要说差别，那么就是股市中政府控制了你的贪婪，而在赌场里则需要你自制。前面说过，股票就是一种储蓄，除了长期储蓄者之外，股市就是一个政府在财富游戏下所开设合法并且看似公正的赌场，实则是无耻的任由大鱼吃小鱼，强取豪夺的杀戮战场。好，大家好，我是举若，这次要讲的主题是百家乐到底要怎么玩。百家乐的英文呢叫做 Baccarat， 最早是起源于欧洲的意大利，没错，就是那个一张张墙头草，二张张猪队友，然后最近政府规定所有百姓不准出门并且要戴口罩，结果导致一堆智障上街抗议政府剥夺人民自由的权利，最后搞到一堆人确诊挂点的那个南欧的靴子国意大利。各位如果有去过赌场的话，对百家乐应该不会陌生，因为到处都看得到。光是整个澳门38间赌场里就有高达230桌以上的百家乐，等于平均一间赌场就摆了6桌。就连在拉斯维加斯这种比较少人在玩百家乐的地方，也有大约85桌。而且我每次经过的时候，我看到的几乎都是华人在玩。那究竟百家乐有什么魔力可以让华人赌客为之疯狂呢？这个答案其实并不难，因为一般的博弈型游戏玩家都是扮演闲家的角色，重点是你只能买你自己赢，例如像21点比大小之类的。但是百家乐不但可以买闲，还可以让你买庄、买和，甚至买对子。加上每次庄家发牌时都是固定第一和第三张牌给闲家，第二和第四张牌给庄家，这个是不会改变的。所以百家乐又号称是全世界最公平的博弈游戏之一。那我们先来讲一下它的基本玩法。百家乐是不看花色的，所以一副牌里面就只有分 Ace 到 King 这13种，其中 Ace 到9分别为1到9点， 10JQK 这4张为0点。而不管是庄家还是闲家，每一场最少都会拿到2张牌，最多只会补1张牌。至于什么时候要补牌，这个我等会再解释给各位。而计分的方式也很简单，不管你是拿到2张牌还是3张牌，只要把点数加在一起，那么该数字的个位数就是你的得分。以这张图来举个例， Ace 加8就是9点，那6加7是13，但是只看个位数，所以就是3点。那如果是3张牌的情况，3加9加8等于20，所以也是记0点，而 K 加 Q 加2就是2点，以此类推。所以每一场游戏里只会有0到9点的情况出现，看双方谁的点数比较大，谁就是那场的赢家。那如果双方的点数一样，那么这场就记和局。依照各赌场的规矩不同，每桌大概会使用8到10副牌，所以要算牌几乎是不太可能的。各位如果有看过赌博电影的话，一定会常常听到那些人很激动的在那边喊四边四边四边没边没边没边，那不然就是在那边喊吹吹吹。哎，我平常压着我老婆的头也是这么喊的，吹吹吹。他们之所以会这样喊呢，是因为扑克牌的花色有固定位置。我们以黑桃来举个例好了，9和10的最旁边就有4个黑桃，所以这2张牌就叫做四边。以此类推，6、7、8这3张就叫三边，4和5就叫2边， Ace 和1、2就叫没边，而剩下的 JQK 就是俗称的公。
至于吹暗七的意思就是，当你已经确认是几边的时候，比如说呢，你现在手上拿到的是两张公牌，合计是零分，这时候呢，你一定会希望第三张牌是一张九，而九跟十呢都是属于四边牌，所以这个时候呢，你就要喊吹吹吹，目的就是要把十上面多的那一点给吹掉，变成九。而七的意思则刚好相反，但请记住哦，并不是每一间赌场都允许赌客可以做这些动作，因为有些赌场是规定所有翻牌的动作都要由荷官来执行，在这种情况，赌客就没办法享受那种喊牌的快感，会少了很多玩百家乐的乐趣。通常一般人在正式上桌之前都会习惯先看路，也就是先去观察到目前为止庄家、闲家还有和局的比例。如果是庄家赢，上面就会有一个红色的庄或是红色的数字，这个数字就代表该局的得分。如果是在非华语地区的赌场，那么就会用 banker 的那个 B， 也就是傻逼的那个 B， 或是你妈逼的那个 B。 如果是闲家赢的话，那就会用蓝色的闲来表示，英文的话会用 player 的那个 P， 也就是放你妈的 P 的那个 P， 或是听你在放 P 的那个 P。 如果是和局的话，那么就会用绿色的和来表示，英文的话会用 tie 平手的那个 T， 也就是你再不听话，我就把你从楼梯给踢下去的那个 T。有时候你会看到庄家、闲家或是和局的上面有一个小点，这就代表该局的其中一方拿到的是对子。以上这种看路的方式就是俗称的棋盘路或是盘珠路。另外还有什么大路、小路、蟑螂路，这边我就不多做解释了。那在这边顺便要告诉大家，学会看路跟你在场上的输赢可以说是完全扯不上关系。如果你是老玩家就会明白，有时候庄家连续赢二十几场也不是没有可能。我还曾经亲眼看过有连续四把都开和局的，所以看路这种东西就像泡面的包装一样，最多只能让你参考而已。有了这些基本概念之后，我们就可以正式的准备下赌桌，然后输一大笔钱。一般来说呢，在百家乐的台面上，你可以选择压庄赢、闲赢、和局还有对子这四种，赔率分别是一赔 0.95、一赔1、一赔8还有一赔11。其中比较特别的地方在于，百家乐基本上因为补牌规则的关系，所以按照常理来说，庄家获胜的几率会高一点。所以如果你压的是庄赢，那么在获胜之后，你必须要支付 5% 的佣金，所以赔率才是一赔 0.95 而不是一赔1。但这个只是很基本的玩法，事实上每一间赌场呢都有自己不同的玩法，有些还可以压庄对、闲对、开大、开小、庄单、庄双、闲单、闲双、庄立牌和闲立牌之类的。所以如果你不想被抽佣金，还可以玩所谓的免水，也就是压庄家赢的话，赔率一样是一赔一，但是如果庄家刚好是六点的话，那么那一场的赔率就会变成一赔 0.5， 其实就是一个换汤不换药的概念。接下来要讲的是补牌的规则，这个部分呢对新手来说会比较难懂一点，我直接贴一张表给各位来参考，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自己截图慢慢研究。因为我觉得最好的讲解方法还是亲自示范比较快，但是目前全球疫情那么严重，我想去赌场是不可能的，而且赌场一般也不会让你录影，所以我打算利用网路来玩这个线上的百家乐。谁说去赌场一定会十赌九输？去赌场又如何才能赢钱呢？小弟我因为工作的关系，偶尔会出国去接洽客户之类的，听起来好像很爽，因为不论是机票、酒店还是吃饭，公司都会帮你买单。但是有曾经去过国外出差的人，应该都能体会，出差跟出去玩的心情是完全不一样的，真的不用去羡慕别人。但是呢，也有一个地方让我每次去当地出差的时候心情都会特别的好，那就是拉斯维加斯。说出来大家可能不相信，其实我并不是一个喜欢赌博的人。你不相信是吗？不信我跟你赌1000块啦。为什么大家常常说去赌场绝对都是十赌九输？这个就要牵扯到人性的问题了。因为一般来说只有两种人会进去赌场玩，第一种叫做观光客，而观光客通常会抱着一种心态，就是进了赌场之后把皮包打开，看看今天有多少钱可以输，而不是想今天我要赢多少钱。假设你是一个观光客，身上带着1000块美金去赌场，通常呢你就会开始这桌赌一点，那桌赌一点，
21点百家乐轮盘吃饺子老虎全部都玩一轮，直到把你的钱输光，你才会舍得离开。而差别只在于时间的问题，运气不好可能不到半个小时，运气好有可能待上3个小时，但是最终你的钱都会归赌场所有，因为你就是抱着有赢钱就赢钱，反正输光也无所谓的心态，赌场最喜欢就是这种人。而另外一种客群叫做职业赌徒，他们可能有正当工作，也有可能是全职窝在那里的。跟观光客不一样的地方在于，他们在赌场里是有计划性的赢钱。他们聪明的地方就是每天都会给自己设立目标，赢到一定的金额就马上收手，而且绝对不耍老千，所以赌场也拿他们没辙。那职业赌徒会不会对赌场造成困扰呢？其实是不会的，就像我刚刚说的，因为赌场里大部分的客人都是属于观光客，所以大家可以明白为什么赌场永远都会赚钱的吧。橘肉待在拉斯维加斯的时间前前后后加起来大约有半年左右，今天就要来跟大家分享我在赌场里到底是怎么赢钱的。在此之前呢，我们要先了解赌场的结构。如果你有曾经到过赌场，那你应该发现里面是没有挂时钟的，而且不管是白天还是晚上，灯光永远都是那么的亮，目的就是要让你忘记时间。再来就是呢，赌场都会设计的跟迷宫一样，除非你在里面待上一阵子，不然你很难第一时间找到通往外面的路。虽然每一间赌场看起来都是分开的，但是呢，赌场跟赌场的中间都会有可以互通的长廊，目的就是希望你不管走到哪里，看到的都是赌场。所以在 A 赌场赢钱的观光客想要离开的时候，很容易会在 B 赌场把钱输光。而很多人可能都不知道，这些有互通的赌场背后的大老板几乎都是同一个集团，只是取个不一样的名字、不一样的装潢，你就会误以为你到了另外一间赌场，就是那么的人性。那在众多可以赌博的游戏里，到底哪一个是最容易赢钱的呢？是21点轮盘还是百家乐呢？答案可能会跌破你的眼镜，其实是吃饺子老虎。那是赌场里摆放最多，同时也是让赌场最赚钱的机台，但是也只有真正的行家才懂得玩的东西。相信有很多人都有被吃饺子老虎坑钱的经验，那是因为你们玩的方法并不正确。你们老是用10块、20块美金下去玩，机台没有吃到一定的金额，又怎么会吐钱出来呢？所以正确的玩法应该就是：第一，赌金不要低于100块美金，你要赢得快就压大一点；第二，压满线。第三，单笔的投注金额请设定在你总投注金额的1%，也就是说，如果你投了100块美金下去，那每一笔就只压1块美金，不要多也不要少。然后切记不要随意跟动你的单笔投注金额，这点非常的重要。我们以总投注金额100块美金来举例，原则上在前15次拉霸之前，应该是不会开奖的，就算开奖也只是开个小小奖。而拉霸15到30次这个阶段，没有意外的话，应该会开出一个小型奖或是中型奖来让你开心一下。此时你的总金额应该会落在80几块左右。有一些人会在这边收手不玩，就让赌场白白赚你20块，那是机台的陷阱之一，所以请不用理会它，继续玩下去。接着会不断的只开小奖，所以你会看到你的总金额不断的走下坡。有些人怕会全输光，所以会选择在这个时候收手不玩，这是机台的陷阱之二。不过呢，大概当你输到只剩下20几块左右的时候，不要慌，因为这个时候会忽然开一个大奖，瞬间让你的总金额超过你原本投注的100块。那以我的经验呢，大概会介于115到140块之间，这时候请你做一个动作，把它给 cash out。因为如果你以为自己运气很好，再继续玩下去的话，到最后这个机台只会在小奖和中奖之间徘徊。换句话来说，这个金额到最后会完全归零。那恭喜你，你的100块钱就这样白白送给赌场了。这是机台的3个陷阱之一。那大部分人都会被坑钱，就是败在贪心。你现在心里面可能会有疑问，就算我在赢到140块的时候把它给 cash out 的，那也只不过是赚了40块美金啊。但是不要忘记了，赌场最多的就是吃饺子老虎机，请用这个方法转移阵地到另外一区去玩别的机台，一次最多只花你半个小时左右。
橘肉自己用这个方法，每天晚上都至少赚进200块以上。重点是一旦我的目标达成，我就马上收手，并且停止一切跟赌博有关的事情。如果你野心大一点，可以设定到500块甚至更高都可以。不过对我来说呢，一天200块其实就很够用了。如果你是个观光客，只要你不要住太高档的酒店，平日的住宿费通常不会超过80块美金，那剩下的120块绝对也足够让你去吃三餐，还有其他额外的钱可以去看场秀，买个小东西之类的。那我在那边呢，也认识一个很屌的人，他是一个叫做 Peter 的职业赌徒，在当地已经待了十几年了。他的方法比我的更快速，不过呢，前提是你需要一笔很雄厚的本钱。我每天早上看到他都带着上万块美金去赌场，然后在21点的牌桌上坐下，一次就赌500块美金。如果第一把赢钱，他就马上离开赌场回家休息；如果输钱，他就双倍压下一回合，再输就再双倍，再输就压双倍。总而言之呢，他一天设定的金额就是500块钱，绝对不会多赌一毛钱。一个月算下来，他的月薪高达了15000块美金，别说买车了，买房。他本身只是单纯的提供软体开发、客服或推广，或者是网站维护等等的周边服务哦。那这些服务的性质本身是中性的哦，跟赌博是没有关系的哦。如果说提供这些周边服务都会构成犯罪的话，那么提供给赌场、水电啊、网路啊、建筑啊、赌博用具等等这些设施厂商，哎，是不是也要用赌博罪来看待啊？那这样子一直类推下去，不就没完没了了吗？而且逻辑上也让人家难以接受。另外，我们刚刚提到哦，公然赌博罪的要件之一，就是要在公共场所或者是公众得出入的场所进行赌博才会构成哦。但是呢，就线上的赌博网站哦，是不是属于公众得出入之场所哦？这在司法实务上也有两派见解哦。有的法官认为说，哎，线上赌博它是透过账号密码连线到网站进行对赌嘛，那其他人根本不会知道说有人在赌博，或者是我正在跟谁赌博哦，反而呢是具有封闭性跟隐秘性的哦，跟传统定义上的公共场所是大有不同的哦，所以呢在线上赌博并不会构成公然赌博。